它139车设计很成功。冷排的部分，确定材料吧，差不多瞬间到了，开箱，紧的刷紧哦。开。然后你仔细看哈、这个冷排的部分它有封这个封这个就是哈、我们之前材料开箱，代表它里面现在是有压力的，打开要这样才是正常，代表里面没有渗漏。先往出写，买多少？赞成公布的时候公布，因为物价有波动，这个价钱你们自己上网去查就好了。秘密，但是讯息都不要讲，不方便讲，因为都公开透明化了。什么时候废话变那么多？原本就是那么多哦。打开之前这2根要注意哦。哦，这是在插那边的。好，开始剪开了。哦，我讲真诶，拍这哦，真正是有够吵的，就是嘛是无人叫咱拍，咱家己欢喜要拍的。5年前哦，那一次因为完全也是都不会拆的情况之下哦，没想到5年后又让我拍这个了。这个就是老天爷的安排，但是这种安排在好啊歹我唔知影。凡事哦发生在身上都是好事嘛，听你咧抓，正能量面对了。哦，好，上工了。之前我发现一个重点，这上一集我都有注意到，这个变速箱的窟窿，这个基本上是不用拆的哦，所以这个我们要再把它卡回去哦，从这边跑进去，你这无联动的，我上次再拆忘了啦。哦，画面得来不易，你看一下，不好用，就这边进去，应该是对，进来了。所以讲这台车真正，这台米零再拆真的非常方便，好不好？这里进去了，然后接下来这边的部分你就是顺的这样推进去，卡住这样就好了。进去，这边，这一点进去了，然后这个我是觉得以后可以不拆了。然后你看下面的部分那个地方就是有一个管头要卡进去好，然后这个距离我们取开之后，冷排进去，进去再 double check 一下，看里面有没有什么东西阻碍的，基本上是还好了。来接下来安装了这个很简单，你就拿起这样斜的把那个放进去。转过来，好，这无讲介好用。等一下，应该是安尼较对，但是怕里面就会刮到。对，安尼较对啦。这样才对啦。姐要横放不是直放，画面很重要。来，近距离看一次。DIY 之台湾之光横的这样子。这个要小心好，慢慢进来，再进去，所以就进来了。好，你这边卡榫的部分要往前推，所以这个要再过来，这个要先进去。终于进去了，坐再躲，卖躲啦，只要有高铝，下卡嘛高铝。好，推进去，好，来这样子，这边是重点它压进去，咔。来，你看这个部分，因为这个没有2手，没办法。压住，用力进去，对了，OK。来这边我用一个这个垫着，你要这样用力压进去的时候，这个冷排进来，这个勾你要确定勾进去下面也是。好，然后这个我们可以拿起来了，无你的冷排又拼出来输呀这个勾，然后这个小头要跑出来，上下勾住，好。冷排安装完毕，然后看这边有没有进去下面看不到，好，来我们看一下，拍不到了，反正上架就是这个勾了就对了，好，可以进来了。好，接下来这个地方我们冷排要给它踏下来，你仔细看这里这个位置你就这样慢慢跟进，这样就好。这边没有什么阻碍以前干嘛是这嘛是踏的。然后它水箱的话，它是放在上面的，下面的它还是勾住，这有那个方向机油管，所以这边它是基本上有个卡榫槽，它是不会动的好，所以说这边定位的部分把它确定踏里边，安尼这个距离就很漂亮了这个是靠这个勾住的。
啊，再来水箱这个解开，瞬间哦，解开束缚啦。别死 ，plug， 哦 plug 之后这个哦引擎角这个迄个啥，水箱角这个要踏起来哦，这个踏起来，然后下面的时候哦要放那一个，先放好那个垫子，先取掉，哦，好，然后这个距离刚刚好啊，这边我记得哦，这不然这刷了，这嘛是坑的呢，还好了，这边比较不会动，然后这个角不晓得哪个方向呢，我甲别完好啊。搁甲摊在边啊，伸手下去摸，摸的时候好，这个方向对，直接伸进去了，安装完毕，伸出来，哦，然后那个里面你看不到了，哦，看不到之后，然后这个要推上来的时候，水箱往上拉，你仔细看下面这边，哦，我们要把它提过来，哦，来哦，这里，来哦，记得按赞哦。哦，费尽千辛万苦，看似简单，那个很难装。你整合的时候，这距离一定要多好哦。它下面有一个 U 字形，扣进去哦。我进去拍特写给你们看，拍哪两个角，你才翕得到。你仔细看，哦，这个地方，好像我把那个水箱拉起来哦，你看哦，哇，这个地方要进去哦，勾的地方要进去。然后接下来啊，这里也是啊，这说的哦，一百丢，这个算了，哎，就是啊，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要进去，哦，好，好，安尼摇多好之后，这个可以勾上去了，哦，这个，让它站了。越来越专业吧，专业是专业。这139做这个就很成功，不用像136那么猜老半天。哦，安尼高嘞，瘦嘞，瞬间好啊。第二个卡扣，赞哦，瞬间完成。好，组装其他的，来都装好之后，这个高度微调调整好之后，摇一摇，哦，来看一下两排。这安尼唔叫正常，对不对？偌水嘞！继续来拆开啊，刹车瞬间脱出。取出采样管，这个 O 型环取下，哦，那个要买很难买，几乎是买不掉，买不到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哦，这个管路哦有点脏哦，两排你有问题的时候，这个正常是不用有屑屑。我咧看这阵啊套起来，这条管清清的好。